民進黨宜蘭縣長參選人林國忠親身替校友後援籌備會召集人楊堅並特別臂章，何贊成嘛透露出地方選戰的方向。學長跟校友們我們就內舉不避親。高中的校友甲律師小婷，其中楊傑是前宜蘭縣商業總會理事長，甲義警的大隊長，因為和地方當作是國民黨票倉的頭人，伊公開表態和政壇咧討論講，敢是基層的勢力有變化。另外，因為2020年時，當時做商總理事長的楊傑出席甲縣長有約的商業座談，國民黨這縣長林姿妙當時佫學老楊傑，帶縣內工會做拍拼，推動宜蘭的經濟發展。國民黨參選人吳宗憲今仔日嘛伫遐發口號要拼宜蘭縣長，面對地方觀察，國民黨版圖有可能變動，加上對於有空降的顧慮，甚至風聲講在地頭人有意要偏向民進黨，伊講無這個代誌。大家可以看得到，我從當立法委員的第一天開始，我選擇宜蘭開始，其實從前年我就一直在宜蘭那邊努力，在那邊付出，就是很好的朋友，所以。彼此祝福跟支持，我覺得民主國家我們就是要尊重每一個人的想法。縣長之前做一對決，就驚講綠陣的空間被壓縮，民眾黨的參選人陳婉慧嘛真接走基站，面對楊傑的表態，伊袂煩惱。他們現在執政黨嘛，所以公開表態的大佬或者是企業家，當然一定會很多啊，因為這是做給賴清德看的嘛，所以呢，我覺得我並不擔心。面對2026縣長的選戰，攏要爭取選民的認同，這參選人功夫攏愛盡點。Hello， 我是張新文，想要搶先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嗎？趕快訂閱、按讚、開啟小鈴鐺，鎖定華視新聞 YouTube 頻道。